喂喂喂喂喂喂，声音有吧？声音有吧？好，稍等一下啊，我这系统有个小问题。5G 来了，5G。喂喂喂喂喂，这是哪儿出了问题了？怎么还是不行？喂喂喂喂喂，Hello Hello Hello，为什么我这儿听不到声音呢？喂喂喂喂喂喂。好，声音有的是吧？好，我们今天我们来关注一下，就是我们看一下那个2016年的刚刚考过的一个这个翻译的题目。稍等一下，不是这一篇，另外一篇，让各位来复习一下我们之前所讲的翻译的逻辑。这是刚考过的一个4级的翻译这个真题逻辑，来看一下啊。流量，5级到别忘了抢那个冬季的前500名名额啊，为你准备的。没有你，那整个冬天的冬令营就失去色彩了，我觉得。这课没有啊，没有 好，各位看一眼啊，看一眼，这是最新考过的这个真题。分享东西在我的空间里头啊，空间不是每天发那个句子，看见没有？每天发的这些句子没看见吗？空间里头，各位看到了吧？我们天天发的句子啊，讲那个外刊呐、啊、之类的，就是那个26735509啊，这是个学习的渠道嘛。好，你可以去看一下，好吧？第一句话。最近，中国政府决定将其工业升级。中国现在涉足建造高速列车、远洋船舶、机器人，甚至飞机。那我们在之前讲过，就是从中文到英文这个体系啊，我们需要做什么事情呢？就是首先要明白它是一句话还是两句话，因为中文跟英文不一样。英文把所有的并列啊写得非常清晰，对吧？但是，中文就不会，它的并列基本上都是隐含的。是的，是的，就是那个啊。各位记得吧？所以我们在说中文呐、啊，在中文变成英文的过程当中，我们首先需要做的事情是什么呢？就是把从中文到英文当中的那个中文几个特点把它给去掉。中文特点是什么呢？中文的最基本特点啊，中文的最基本特点呢，就是并列，这个玩意没有。并列消失了，然后主语这玩意也没有，找不着是吧？你根本就找不着主语，然后还有一个特点，各位记得不？回忆回忆，我们专门讲过。记得吗？记得吗？记得吗？就是英文的，就是中文的被动看不出来，对不对？被动啊，好，所以看在中翻英的时候，在中翻英的时候，
你首先需要把这几个问题把它解决出来，是吧？就是中文逻辑。我们看第一句话啊，就中文这个并列是看不出来的。最近中国政府决定将其工业升级，中国现在涉足建造高速列车、远洋船舶、机器人，甚至飞机。这是两句话，看出来没有？并列的吧，只不过这并列是看不出来而已，是吧？然后开始来去操作了。最近状语一了，中国政府主语谓语决定，是吧？升级动词词组嘛，升级什么呢？将其工业往后挪吧，主干是一致的，剩下都是颠倒的。OK，照这个来操作就行。我们来看一眼，这第一句话，那。Recently，然后，the Chinese government decided 最近嘛，to 升级怎么说呢？Upgrade，升级，升级什么呢？It's 它的工业 industry。OK，这是本句。然后下一句，中国现在涉足建造高速列车、远洋船舶、机器人，甚至飞机。然后 and，这是另外一句话。所以第一句的考点，它就是考这个地方，就是并列你能不能看出来，对吧？这是首句的这种核心考点。OK，看懂了发个 room。倒点水啊。这是我们的第一串，它的考的这个考点本身就是在这个并列逻辑，对吧？然后后句，中国现在涉足建造，什么叫涉足建造？就是参与呗，是吧？And China participates，这词认识吧？学霸就是寂寞感，当然少啊，很正常。你又不是学渣班，那个人多，那个快1000人了都，好吧？那 这个200多人嘛，很少的，好吧？大部分好多都是看回放，But and China participates in 涉足什么呢？涉足 building in producing 建造就是生产了，高速列车那自己编呗，high speed trains 还有什么嘞？还有远洋船舶，远洋就是出海的喽，overseas。Ships，然后继续呢？机器人是吧？Robots 这词我们在单词课讲过吧？是吧？And 下一个飞机，even planes。OK，这是首句，各位看一眼啊。那 Recently, the Chinese government decided to upgrade its industry, and China participates in producing high-speed trains。Overseas ships, robots, and even planes，不随意啊！我跟你说啊，编完之后基本上都是正确的。高速火车就是这么说的，高速列车就这个词，high speed trains，远洋船就这个词，专有词汇，没有人考你这个词的，只要说的对就可以了。信达雅翻译的最高境界，你把这个话说清楚就可以了，听懂没有？是吧？比如这个机器人，我跟你讲，在当年考试时候，有些二逼啊。机器人这词儿不会，robots 这个词不会，是吧？用什么词呢？用了一个更牛逼的词儿，机器人不会，用的这个叫做 transformer，哈哈，变形金刚，这帮二逼他妈电视看多了，是吧？机器人不会写，这词居然会写，我靠，哈哈哈，
变形金刚是吧？也行呗，无所谓了，是吧？建几个擎天柱蛮好的啊，是吧？保卫世界和平，是吧？所以翻译就这样子，差不多意思，只能靠近就可以了，不存在什么唯一答案，没有的，翻译是没有答案的，各位记住这一条，好吧？Transform 这个词我们也讲过啊，我们在那个单词史课班中也讲过啊，是吧？哎呀，老子买个红柚子，结果全烂了，这个不经放，一放就烂掉了。继续，下面，不久以前呢，中国获得了在印度尼西亚建造一条高铁的合同。哎，你看，这是一句话吧？分号表示断句，看见没有？不久以前，那就是，状语一喽。主语中国谓语获得了，宾语合同。OK，这个不会变吧？先把它搞出来再说，对吧？不久以前，中国获得了合同。Not long ago, China obtained a contract，获得了一个合同，一个什么合同呢？啊，看见没有？在印度尼西亚建造一条高铁，各位同学，是不是倒着来呀？先说建造一条高铁，然后说在印度尼西亚就行了吧？一定要记住我们讲那个公式，记不记得？马上我们会中枢会重点做这个研究。其实这个研究真的很伟大的，你想你能理解不？这个研究它是最核心的东西，它能够让一个人迅速而直观的在中文和英文之间切换。各位想一想，学英语的本质目的不就是为了这个吗？有一天你看到中文能够随口就脱口而出说英文，那是不是很强大呀？对吧？其实这个才是真正有价值的东西，就是这个东西啊，确实是非常非常强大的东西。好，继续。下一个，一个什么合同呢？在印度尼西亚建的高铁，先说建的高铁喽。是吧？动词嘛，ing 形式。Building，高铁就是 high speed，高速铁路嘛，high speed railway。然后在印度尼西亚，Indonesia。OK，就这样吧，就这个吧，看一下，看懂了没有？印度尼西亚，他在那个考试的题目都已经给你了。看一下，Indonesia 已经给你了，就怕你不会是吧？然后下一个，中国还与马来西亚。签署了为其提供高速列车的合同，还是一样呢，是吧？还是一样。中国，然后呢，签署了合同，是吧？这个是主体的，先不变。慢慢你就熟了这个体系 ，China，然后。Has signed，中国签署了什么呢？然后 a contract，中国这个量词就是数量，这个定冠词也不会写清楚，是吧？会经常省掉的，所以你小心啊。比如说我们之间有故事，and there's a story between us。OK，there's a story between us。中文就这样子，它不是很清楚的，对吧？比较迷糊的，实际上比较迷糊。
什么意思？啊，就是做什么事情没问题，非常口语化的，书面语言肯定不行啊。那么中国提供了，中国签署了合同，什么合同呢？首先，与马来西亚要放到签署后面去吧，然后为其提供高速列车放到合同后面去吧，这不就行了吗？是吧？Signed，然后呢？With Malaysia，一个合同，一个什么合同呢？为其提供高速列车，就先说提供高速列车了，to provide high speed trains for them，啊，for it 也行，for them 也行，单复数都行。如果是 them，那就是为这些马来西亚人民了。OK，看一眼，China has signed with Malaysia a contract。To provide high-speed trains for them. OK，这合适吧？正好是他。那没有？有问题没有？还是一个固定逻辑的，这个体系逻辑还是一样的。哈哈，你怎么给全班普及的？你有没有提到钟叔的名字啊？有没有帮我适时的宣传呢、啊？钟叔的神迹呀、啊！哈哈哈哈。OK，继续啊。这证明人们信赖中国产品。这证明后面是独立的句子吧？看见没有？It shows that 宾语从句嘛。这是一个非常固定的结构，来继续。It shows that 人们信赖中国制造的产品，是不是人们信赖产品呢？People trust the products，然后呢，中国的，made in China，是吧？被做，然后 in China，啊，多了个 e 是吧？It shows that，OK，看一眼，看一眼，是不是？是不是？是不是？看见没有？It shows that people trust the products made in China。越来越快啊！后边，中国造的产品越来越受欢迎，哇，都可以口译了，各位同学，是吧？主语产品吧，the products，然后呢，往后挪，made in China。啊，more and more popular，受欢迎，知道吧？popular 是吧？受欢迎，或者啊，more more welcome，这个也可以，无所谓了。好，中国为此付出了代价，但这确实有助于消除贫困，同时还为世界各地的人民提供了就业机会。哇塞，各位同学，哇塞，哈哈哈哈哈，哇塞，哈哈哈。首先这个，但。这个"但"一出来就明白了，这句话首先是两句话构成的吧，是吧？前面一坨，后面一坨，看见没有？这个"但"这个字就表明它是两句话构成的嘛，前边一坨，后边一坨，分成两串嘛。OK，然后再翻前面这一半喽。中国为此付出了代价，这个简单吧？China paid for this。是吧？很简单，可以非常简洁，你不用说每个字都得翻译它。China has paid for this. China has paid for this. 中国为此付出了代价。China has paid for this.
然后再往后，但这确实有助于消除贫困，同时还为世界各地的人们提供了就业机会。看一眼，后边是不是又是并列的呀？这主语，第一个谓语是有助于消除贫困，是吧？谓语、宾语。第二就是提供了就业机会，看见没有？给它主干并列的嘛。这有助于消除贫困，这第一串主干吧。同时还有什么呢？并列咯，提供了就业机会，第二个主干吧。为世界各地的人们这一串，把它放到最后去就可以了吧？往这一挪就行了。OK，就继续咯，并列的。This really helped。这确实有助于，really helps to 消除贫困。消除怎么说？各位同学经常玩那个爱消除的游戏，背作文干嘛？我不是讲过作文怎么写吗？爱消除的游戏，各位知道吗？消除，消除，赶快！消除怎么说呀？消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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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消除。都特别爱玩，爱消除。消除怎么说？我们在那个死课班上，单词死课班上讲过一个那个 eliminate，大家记不记得？就是 limit 那个词啊，就是限制那个词啊，在前边加个 e，就是限制到外边去，就是排除在外嘛，消除是吧？我们讲过那么一个词，不知道这个词你大家认不认识，还记不记得？Vanish 不对，delete 是彻底清除、排除，这个可以。Vanish 是自己消失啊，Vanish 是自个儿消失了。Helps to eliminate 这个词最好了，是吧？那么我们也讲过，如果在考场上这个词不认识、不会怎么办呢？一切动词都能够用那些傻词加介词来解决吧。比如说，get out 可不可以呀、啊？是吧？嘿嘿，to eliminate 贫困。Poverty，This really helps to eliminate poverty。说啥？我看不懂了都。说什么呢？然后后句，后边又是一个并列，各位看一眼啊，同时。还为世界各地的人们提供就业机会。先说提供就业机会吧，and provides jobs 就可以了。为世界各地的人们，先说为人们呢，是吧？For people，然后呢，世界各地的，around the world。For people around the world。OK，怎么啦？BBC 你怎么啦？那么后面继续看，这是一件好事，值得称赞。这种土鳖玩意可以直接口译吧，是吧？This is really good and worth praising. Praise，知道吗？称赞。下，看，你看下一个啊。下次你去商店时，可能想看一看你所购商品的出国出产国名。OK，各位告诉我本句的主干是什么？我来看，来考验考验大家有没有听懂我们平时在讲什么啊？来体会一下。本句的主干是什么？
临主题，哈哈哈哈哈。对了，就是这句话，你会明显的感觉到，你看黄天成你就写错了吧，是吧？我们讲过，中文是不是会把主语省略掉啊？那这儿看见没？你这个字去掉了吧？你可能想看，你是主语，可能想看是谓语，being 就是那个名字了，看这个名字，对吧？OK。出厂过可以放做定语来处理它。下次你去商店吃，next time when you go shopping，是吧？你可能想看 you might want to 看，你用 look at 这个词就很土了，want to check out，这可以吧？更加符合学霸特征吧，是吧？next time you went shopping you might want to check out the names of production producing countries country of the articles 这个商品，什么商品呢？最后是你所购的，you bought。OK，懂了没？看见没有？是不是正好一个倒置过程呢？最好是 you buy，并没有说你已经买了，是吧？想买的，you buy，因为 next time 未来嘛，以后的事情，不是看你已经买的。OK，看懂没？所以希望我们现在回顾一下这个就是高能翻译的体系啊，大家能够瞬间能够反应过来，它无非就是在重播我们一直以来讲这个东西，对吧？如何完成这个体系？如何去完成这个逻辑？这也是我们花了很长时间讲的东西，也是中枢一个非常精华的存在。是翻译的这个逻辑公式啊，这个确实是非常有价值的事情啊。OK，特别是这种词，比如说消除，你不会的是吧？一定要记住我们讲过的，用那些 get 啊，什么 take 啊，还有 make 啊，等等等等等等，用这些加个介词了，什么 get out 啊，make down 啊之类的。take down 啊，它就能够去表达各种各样的意思了啊。好吧，没问题了吧？什么那个演讲比赛啊？演讲比赛只要声音大、穿得少就能赢，当然你得是女生才行，是吧？刷题课，你可以先关注一下我 QQ 空间每天更新的那个外刊阅读嘛，那个很重要的，好不好？多点赞，不要只看不点赞，缺德，好啊，OK，拜拜，拜拜。哎，确实做那个事情。好，拜拜。好，拜拜。